接着我们带你来关心台湾的气候潮湿多变，再加上了部分地区空气污染严重，而导致近年来这气喘的人数是直线的攀升。但是有很多民众呢是把气喘还有感冒的症状给混淆了，而导致了延误就医，更有很多用药的迷思，因此影响疗效。根据健保资料库统计，台湾成人的气喘盛行率将近12%，等于约有200万人罹患气喘。但多数气喘患者常因为症状轻微而延误就医，导致急性发作时才惊觉病情严重。其实气喘它包含了慢性咳嗽、胸闷、哮鸣，那相对的严重的病人才会有喘。那可能也是有一部分是因为过往的医疗资源不是很丰富，所以在慢性咳嗽病人不会因为把它当作气喘来治疗，所以都常常出现到哮喘比较严重才会来就医。根据调查发现，民众有不少对气喘的迷思，例如有34%的病患认为气喘可以被根治，更有过半数的患者认为长期使用类固醇会产生副作用。但事实上，气喘属于慢性病，需要长期服用吸入性类固醇来控制病情。当然，大家听到类固醇就很担心、很害怕，但是回到气喘病这个疾病的机转，还是需要靠吸入型的类固醇，它直接作用在我们的呼吸道，使呼吸道的发炎下降，接下来这个呼吸道发炎产生的痰、气管痉挛就可以缓解。只要你好好的做好漱口，另外的规则用药，那它的类固醇的这个帮助其实是蛮大的，而且呢会使大家气喘达到很好的控制。医师也提醒民众避免刺激、远离过敏源以及适当的药物治疗，是治疗气喘的3大重点。若民众有胸闷、咳嗽等症状，并持续2周以上，建议到医院进一步检查，以免延误就医。联合卫视陈冠珍台北采访报道。